吃亏是福，吃亏是福。为什么吃亏是福呢？满者损之机，亏者盈之见，损于己则益于彼。记得人情之平，外得人情之贫，内得我心之安，既平且安，福极在是矣。板桥正宪题于文献官宪正宪之印，七品官耳。橄榄轩，吃亏是福。朱板桥，咬定青山不放松，立根原在破岩中，千磨万击还坚劲，任尔东西南北风。板桥，何立志焉七品官耳。